我要介绍一张卡，叫祝福关系，它叫相遇在光中。当我们从爱自己到祝福关系，我也愿对方回到爱中。然后我们常常会有一些关系卡在好多地方，好想爱，可是爱就出不来；好想做一点疏通，可是往往越疏通，有时候卡住的东西越多。那给祝福的方法真的是一个很美好的支持，所以我们可以祝福亲密关系，可以祝福好朋友的关系，可以祝福我和孩子的关系，也可以祝福我和父母的关系，也可以祝福我在工作职场上的关系。甚至我们可以祝福我和我的工作，我和金钱，我和我的身体健康，这些都是可以的。然后这时候我们就会需要两个伙伴当代表，然后他们会用雕塑的方式来提供一个回馈。所以最简单的方式就是，你今天要祝福的是你跟谁的关系？我跟我的先生。你跟你的先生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张就是他的名字，这张就是他先生的名字。那我们有两个好朋友来帮忙，所以请你踩上来。好，请你踩上来。然后你再轻轻的跟他说："我回到我的心，谢谢你为我代表夫妻关系中的我，我是某某某。"跟他顶礼。我回到我的心，谢谢你代表，为我代表夫妻关系中的我自己。好，我回到我的心，谢谢你为我代表夫妻关系中的我的先生某某某。我回到我的心，谢谢你为我代表我的夫妻关系中的先生，我先生，蔡中达先生。你们两个就放空，让自己像是一个雕塑或移动的木头人或什么一样，先动一下，感觉到这个关系中是怎么样呢？做出一个姿势来。所以太太如果有一个台词，那是什么？先生如果有个台词是什么？我很累，我好累。太太的台词是什么？我想转开。我想转开。好，看到了没？听到了没？我很累，我想转开。来，现在我回到我的心。带着爱，我祝福我和我的先生。现在我回到我的心，带着爱，我祝福我和我的先生。对不起，请原谅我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请原谅我，谢谢你，我爱你，谢谢你，我爱在感觉第二回合，此刻如果有一个动作或台词，会是什么呢？我想留下来，但是这里好紧。我想留下来，但是我这里好紧。我想看看你，可是我没有力气。我想看看你，可是我没有力气。听到他们这样说，感觉怎么样？心轮会有一点波动。波动。所以，我甚至如果有个支持者，就可以敲敲他的心。现在我带着爱，我听到了，心有一点酸。我想留下来，可是我这里好紧。我想转过去看你，可是我动不了。现在我在心里先接受我们目前这个阶段。亲爱的神性母亲啊，谢谢你成为我们的妈妈。亲爱的神性母亲，谢谢你成为我们的妈妈。爱着我，爱着我，爱着我的先生，爱着我的先生，疼爱着我，疼爱着我，疼爱着我的先生，疼爱着我的先生，疼爱着我们，疼爱着我们，支持我们，支持我们。谢谢你，谢谢你，亲爱的神性母亲，我向你顶礼。
亲爱的神性母亲，我向你谢谢你把爱送给我们，谢谢你把爱送给我们。查美瓦玛塔，查皮塔，查美瓦，查美瓦潘多，查萨卡，查美瓦，查美瓦维达，达瑞亚，查美瓦，查美瓦萨拉。代表们，如果有一个姿势或有个动作或者有一句台词是什么呢，试着把它表达出来，做出那个动作看看。我要站稳我才能留下来。 OK， 是闭上眼睛的吗？嗯，是闭上眼睛的。好，把那个动作再做一次，打开眼睛看哈。我要站稳我才能留下来。好，先生现在转过头来了，对不对？试着把那个动作做出来看看，说出那句话。我也想要牵他的手，然后说我们会一起面对。我会想要牵他的手，说我们会一起面对。我要站稳才能够留下来。我要站稳，我要想要牵起他的手，跟他说我们一起面对。感受到什么呢？很感动。很感动。现在我回到我的心，我谢谢宇宙的慈悲来到这里。现在我回到我的心，我谢谢宇宙的慈悲来到这里。我谢谢转化的能量环绕并支持我们。我谢谢转化的能量环绕并支持我们。是吧是吧是吧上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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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玛哈尼巴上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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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吧是吧是吧上波，是吧是吧是吧上波，是吧是吧是吧上波，是吧是吧是吧上波。太太的代表跟先生的代表，感觉到此刻有没有一个新的姿势或细微的变化，还有一个新的内在呢？嗯，我觉得我姿态柔软，然后就是有一句话出来叫做"我愿意跟随"。呀，你的脸或眼睛看哪里？嗯，我觉得是整个人是转向的。呀，变柔软了，我愿意跟随。对，好，这边呢？我也是会想要转向。呀，然后我想告诉他不用怕。好，来回到你的心，跟他说那句话。我愿意跟随。不用怕。不用怕，我会在这里。再说一次。你不用怕，我会在这里。我会跟随。我愿意跟随。把它放到你的心。我谢谢神性母亲持续支持我们。我谢谢纯净母亲持续支持我们。把这个两个爱的交流的东西放到你的心。如果你的先生是可以理解跟接受的，也可以分享今天的感动。谢谢。好，现在我要请代表退场咯。吼，要先谢谢他们的帮忙，因为一个代表是很大的慈悲跟爱才能够协助的。好，来。然后跨出去，跳一跳，跳跳跳跳，然后把自己的光迎接下来，说我是谁？我是米娜妮。然后纸张就可以撕掉喽。祝福你们的关系爱流动，谢谢。